上次我们讲了一些了哈，因子实验呢，就说我们不会再像 completely randomized design 或者 randomized block design 一样，是考虑单一因子。单一因子，好比说肥料，影响作物生长的所有的因子呢，它是考虑一项，是考虑肥料。肥料当然有很多的不同的 treatment， 啊，很多不同样的种类。但是肥料呢，就是一种因子而已。影响作物成长，除了肥料之外，还有很多其他的因素了。我们上回提过了啊，土壤啦、空气啦、温度啦、水分啊等等。所以，真正在考虑做实验设计的时候呢，不会只有一个因子而已，一般来讲都两个因子以上。那么，我们现在呢举一个例子，啊，上一次提到说呢，这个考 GMAT 的成绩的好坏，是吧？我们说可以分成呢，两个因子来看 ，A 因子跟 B 因子 ，A factor 跟 B factor。那 B factor 呢？管什么？管你大学部你是念什么的？你念商管的，或是念理工的，或是念人文社会的。那么 A 因子呢，指的是你去考 GMAT 之前呢，有三种可能的班别，补习班的班别啊，有考前三个小时的班别。有考前八个小时的，有考前六个礼拜的，啊，那么这三种班别就是三种 treatment， 三种不同样的科系毕业，他的大学部的背景，就叫做三种不同样的 treatment。所以 A factor 它有三个 treatment，B factor 有三种 treatment， 三乘以三就变成九，有九个不同的组合。上回我们提到这些东西了，那么有这三种组合，所以有必要呢去厘清一下呢，我们用什么方式呢来表现呢这两种 factor， 三乘以三作用之下所交叉出来的九种不同的组合。那么这个东西要去表现它的话呢，必然离不了它是一个矩阵啊，所以你看看它是一个矩阵的形态，跟 randomized block design 那个架构一样的啊，但是它跟 randomized block design 不一样的地方是，它的每一个组合里头呢，它不会只有一个，它不会只有取一个人，像我们课本这个例子呢，它每一格里头呢取两个人，是吧？好比说这一格里头它取两个人，也就是说理工毕业的，那么参加八小时班的，这边有两个人。人文毕业的参加三小时班的也两个人，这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指的只是九种组合，那么每一格里头呢，我们都有取两个人，是吧？那我们又说呢，这边呢，在水平的里头呢，我们用 I 来代表它 ，I 从一到 A， 那么这个 J 呢，从一到 B。所以我们要小心这里头的符号了， A 分别代表是水平有几个横行，那么 B 代表呢你的垂直的有几个纵行啊。那么在每一格子里头呢，我们用 K 来代表，格子里头多少人呢，我们说1到 R 有 R 个人啊，这符号先把它弄清楚。所以我们这边所谓的 X 八八呢是什么意思？我们这边如果再讲 X 八八的话，应该是所有的这个 I J K 啊 ，X I J K 去除以什么？除以 A 乘以 B 除以 R 乘以 R， 全部有多少人？全部 A 乘以 B 格，每一格子里头有 R 个人，全部人数是这么多。那么全部的这个考的 GMAT 的分数，每一个人考的分数是 XIJK， 全部加总除以全部总人数，
总平均。那什么是 XIJK 呢？ I 是代表第 I 个班别的补习班，第二个班别的第 J 种这个大学部背景的啊，毕业背景的。K 是这两种组合之下，这两个交叉下的 IJ 这个组织下里头的第 K 个人。你看这边 K 乘以一到啊，就符号上头先把它弄清楚啊。那么懂了这个概念以后呢，那个这件事情啊，我们将要探讨什么？我们将探讨第一个呢 H 零。第一个 H 零说呢，我们说 μ 一大等于 μ 二大等于 μ 三大。这个假设呢，说了，不管你大学部的背景是什么背景，你第一个班别的补习班跟第二个班别补习班跟第三个班别的补习班的平均考试的成绩，考 GMAT 的成绩是一样高的，意思就是说这三种补习班班别不分高下啊。补习班当然会抗议，会觉得这应该把它拒绝才对，否则我的生意就不能做了啊。因为你就是班别有所差异，它才能够不同的班别有不同的广告号召啊，它会收不同的费用。那可是我们要检验到底补习班所说的三种班别的效果不一样，真的吗？好，检验看看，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我们要检验的是这个，就不管你参加哪一个班，哪一种补习班啊，你是这个商管毕业的学生跟理工毕业学生跟人文社会背景毕业的学生去考 GMAT 成绩，平均分数都一样高，这个谁会抗议？在座各位，你们会抗议啊？这是某科联的代际啊，是不是？你练了四年，结果你考 GMAT， 你还跟人家练理工的、练人文社会的一样分数，我跟商学院关门算了，是吧？那这个要检验一下，这不检验不行的，这还是要检验。可是我先预告，这一定被否定啊！待会你看看就知道啊。那第三个，这个啊，这个或许应该写高一点哈、啊。这个第三个呢，第三个在这边啊，我重写一下 ：μ 一一、μ 二二、μ 一一一二、一三二一、二二、二三、三一、三二。三三，这意思是说什么？这意思是说什么？每一种假设的意义是什么？我们分别探讨一下。这第三个假设说什么？说是九种组合，在这九种组合之下的每一种组合的学生去参加 GMAT 的考试的成绩，应该是什么？应该都一样的。也就是说，没有哪一种组合考试的成绩特别的高，有没有一种组合的考试成绩特别的低？没有哪一种说法说，哦，这个第九个组合特别好，胜过其他的人。所以意思就是说什么？人文呢，就是别的班不用考虑，就是补我第三种的六周的班，这样就对了。因为这个班的成绩特别高，也没有哪一种说法说，哦，理工的，千万不要去补第三个。第一种班别只练三个小时，理工的这种组合，理工去练这种班的考试的平均成绩特别低，最低，所以理工的根本不用考虑这个。这个等号如果都成立 ，H 零如果没有拒绝的话，意思就是说九种组合平均分数没有显著差异，也就是说没有哪一种组合的成绩特别的好或特别的不好，是吧？这个如果把它拒绝掉的话，那就是代表有某一种组合的成绩特别的高或特别的低，或是哪几种特别跟人家不一样。可是如果这个没有拒绝的话，那就代表刚刚的说法是成立的，就是没有哪一种组合特别的突出啊，特别的不好。好，那么这三种假设呢必须加以检定。那我们要用的资料呢在577页最底下13-10那个表里头啊，在这个表里头，你看，显然的，它每一格子里头取多少人啊？大家看到没？每一种组合取几个人？取两个人，啊，那么全部又取多少人？18个人，是不是？好，那么我们上一次呢，大概就探讨到这边，我们的数学式子给了没有？
ijk 减 x 88，总平均在这个地方 ，ijk 这个学生考的成绩为什么会跟总平均有这样的差别呢？这个差别原来是可以拆开成为四个，啊，第一个 xijk 减掉 xij 大八，加上 xij 大八减掉。xi 八减 x 大 j 八加 x 八八加 x 大八减 x 八八加 x 大 j 八减 x 八八，消掉了没有？不分两部分，三部分，四部分。这部分是 SS1， 这部分 SSAB， 这部分 SSA， 这部分 SSB， 啊，这个跟这个消，这个跟这个消，这个跟这个消，这样好，这两个消掉，这两个消掉，这两个消掉，这个又消，这不用说了，剩下一个负的，就是一个正的，确实可以拆开成这个样子。那么拆开成这样的以后呢，我们把等号左右边各求其平方，一平方以后，这个平方加这个平方加这个平方加这个平方，再加上两倍的，好多种各式各样的这种两个两个相乘。啊，四选二，任两个就要相乘一次，这边一共有六项，然后再取 triple summation， triple summation i j k， 这边也是 triple i j k， 这边 triple， 每个地方都 triple i j k， 然后这边呢，你把它 triple sum 以后呢，这一项。所有这些后面相乘的都会等于零，这不难证啊！上一次我们在 randomized block design 那边证过一个地方给各位看过，所以这样一来的话呢，我们就成功的把这一项叫 SST 拆开成为 SSE error， 在这一格里头的学生 XIJK。为什么他的成绩会跟同样的组合，同样这一格里头的其他的学生的平均值为什么会有差异呢？是吧？接受同样的大学部的背景毕业的学生，还有同样的补习班的班别的训练之下，为什么考试成绩跟平均分数有所不同？啊，这是在这格里头，它跟它这格里头的平均分数之间的差异，有这样的差异。那么这格是什么？这是 IJ 两种 factor 两种 treatment 交叉作用之下所产生的平均效应，为什么会跟人家有所不同呢？因为它首先跟凡是受过I 这个班别受训的得到的平均成绩会有所不同，而且不止在跟水平的平均分数有所不同，跟垂直的递接一种大学部的背景的这样的平均分数也有所不同。可是不要忘了，这是 I 跟 J 交互作用之下，这是光子谈 I， 这光子谈 J， 所以分别减掉 I 减掉 J 以后呢，你水平的减一次，纵轴又再减一次，所以呢，你多减了那个交叉的那部分，那交叉的那部分就是八八，就是这个地方。啊，那么这是交互作用之下所产生的效应。还有一种效应是，你 IJ 这个格子里头的这种背景里头的人呢，那么只要是水平的这种格子里头的人的话呢，
它为什么跟平均又有差别呢？这边跟平均有差别，这个跟平均有差别，这个跟平均有差别，所以这个是来自于 A 的 factor 的这个作用之下，然后纵轴也是有这样的差别，所以我们可以说拆开成为这四项，所以以后呢，我们就说 SST 可以拆开成为 SSAB 加 SSA 加 SSB 再加 SSE 这四项。每一项呢，它的自由度啊，像这边的自由度 IJK 一共多少个？这边是 ABR 减一 IJK 啊 ，ABR 减一，这边是 ABR 减掉 IJ 多少个 ？AB 个，这边是 AB 减 A 减 B 加一，这边是 A 减一。B 减一，对，不止啊，它们的差异变异数的量完全一样，自由度也是一样，完全一样。在代数上头呢，在代数上头，全部的总差异量，一种是来自于你既然是横行上头，横行上头跟总平均之间有差异，也就是班别补习班的班别上头所带来的差异。一种差异是来自于所有不同的大学的大学部的背景所产生的一种差异，而一种背景是呢，背景跟补习班班别交互作用下所产生的差异，还有一种差异是即使你是接受同样的班别跟补习班交互作用之下，仍然人与人之间还是会有差异啊。所以你把全部的差异呢拆开成这四项，这样一来的话呢，我们就可以开始做它 ANOVA table 了。到这边有没有任何问题？那么它的 ANOVA table 呢？它的 ANOVA table 一样的。首先我们看第一个，看 sources， 再看 sum of squares， degree of freedom， mean square， 那 FB sources 第一个是来自于 factor A， 来自于补习班的。补习班班别的差异 ，factor B， 大学部背景的不同，所以这个叫 SSA， 这叫 SSB。那么还有一个是 factor A and B 交互作用之下所产生的差别，所以 SSAB。还有一种是什么 ？SSE。那 SSE 呢？最底下的就是，这不是 SSE error， 就叫 error。Total 这叫 SST。SSA 的自由度是 A 减一 ，B 减一 ，AB 减 A 减 B 加一，这个是 ABR 减掉 AB。所以同学，你这一消消消了以后呢，发觉是变成是 A B R 减一 ，mean square， 这是 M S A，M S A 是 S S A 除以 A 减一 ，M S B，S S B 除以 B 减一 ，M S A B。SSAB 除以 A 减一乘上 B 减一，那这边有个 MSE， 是 SSE 除以 AB 乘以 R 减一。那么这个地方呢，还是一样回归到我们这一章一开始所讲的，你的 F 这个检定统计数的比值啊，是来自于呢两个。一个是 H 0为真的时候，啊 ，H 0为真的时候，那就是上面的来自于 treatment 的所产生的这个 mean square 呢，跟来自于 error 所产生的 mean square 呢，它们两个同时是 sigma 平方的无偏估测量。那如果 H 0非真的时候呢，那么只有 MSE 还是保持作为无偏估测量。分子的那个 treatment 的 MSTR 呢，
那这边的 treatment 有 A 啦，有 B 啦 ，AB 啦，所以变成是放大了，放大以后都变成呢，这一比的话就会变成是比值会超出一很多，所以这边一来的话呢，我们可以看啊，这个 F 啊，它可以形成三个东西，一个是 MSA 除以 MSE， 第二个 F 呢是 MSB 除以 MSE， 第三个。MSAB 除以 MSE， 好，我们这边形成了三个不同样的 F 值。那么首先来看这个 F 值啊，它对峙什么？它对峙第一个 H 零，第二个对峙第二个 H 零，第三个对峙第三个 H 零，是吧？懂吗？这个 MSA 是有关 A 嘛 ？A 这个 factor，A 这个 factor 是管补习班的，补习班如果三个班别都没有什么显著的差异的话，这个 MSA 跟 MSE 应该两个值应该差不多才对，啊，那么如果这个比值比某一个临界值大很多的话，或是比某一个临界值还大的话，那代表呢，它三个常态分布并没有重叠，那也就是说，这个就会被拒绝。那么这个是对 B 这个 factor 的，就是三种大学部的背景啊。那么你假设它是三种背景都一样，效果都一样。可是如果这个比值大很多的话，大比一还大很多，超过一个临界值的话，就足以拒绝第二个 H 零，也就是三个大学部的这个背景啊，训练出来的学生有显著差别。这个是对第三种，第三种是九个班。对 AB 交互作用之下所产生的九种组合，是吧？那么如果 H 零为真的话，按你讲的 MSAB 跟 MSE 都是无偏故质量，都是 sigma 偏无偏故质量，除非这个比值比一大很多，大超过临界值，那么就是说呢，可以否定了 H 零的时候到了。所以你看我们这个地方啊，这三个东西啊，分别来对峙呢三个不同样的 H 零，啊，所以你在做这个 factorial experiment 的时候，两个 factor 的时候呢，你会得到这样的 ANOVA， 像578页那个地方13-11啊，那么这就像老师刚刚在白板上所写的，那么这13-11呢，如果用了我们刚刚在577页这边的数字，完全带到了我们在579页是13-27、13-28、29、30，以至于31的话呢，就可以去加以计算了。那么他这边所写的跟我们白板所写的是更加进一步的了。好比说28那个式子，为什么他可以把 VR 提出来？啊 ，VR 在哪里啊？啊，在这个地方，你看看 I， 因为你是谈 I 的话，从1到 A 是吧？那这边是有 I 啊 ，J、K 这两个东西跟它不相干，所以呢 ，V 啦，还有 R 啦，这两个东西就可以提出来，看得懂吗？这边是 I、J、K，I 从1到 A，J 从1到 B，K 从1到 R， 这边是 XI 到8减掉 X 8吧，我们去看一下这个 I 跟 J 跟 K 都不相干啊，所以。K 可以拿掉，乘上 R， 这个 summation 可以拿掉，乘上 B， 所以变成 VR 乘上这个东西 ，VR 又是常数，可以拿到外头来，只剩下这个东西，就是13-28那个式子，懂不懂？懂哦。为什么不相干可以拿掉？我再讲一次，举一个很简单的东西，3乘以 A， 1到100，请问这个要变成什么？三乘以 a 跟 i 不相干啊，所以这个式子事实上告诉你说 ，i 等于一的时候你是三 a， 加 i 等于二的时候你还是三 a 啊，它跟 i 不相干啊，懂吗？再加，一直加每一个 i 一直加100的时候，你通通都是加三 a 啊，跟 i 一点关系都没有啊，只是重复的。3+3a+3a+3a 重复多少次？重复100次而已，跟 i 不相干啊。就是因为这样的观察，所以你这个东西啊，
只要跟它不一样，可以拿掉，拿掉直接乘100就好，也就是3a 自己加100次。所以把那个观察把它用在这个地方，你看看这边只有 i 而已啊，所以跟 j 跟 k 不相干了、啊，所以 j k 这两个 summation 都可以拿掉，乘上 r 再乘上 b 就对了。那 b 跟 r 这两个东西是常数啊，你可以拿到外头去啊，所以会形成啊13至28那个式子。那么13至29那个式子也是一样的道理啊，你是 j 跟 i 跟 k 不相干，所以 a r 可以拿出来。那么 a b 那个13至20那个式子啊，那个 k 的部分跟它不相干，所以你可以拿掉。R 就可以拿出来。那么13至31那个式子啊，课本连 SSE 是什么东西都没写，这个就是 SSE。他说你要算 SSE 啊，你是直接算 SST， 然后去减掉 SSAB 跟 SSA 跟 SSA 啊。那这边是完整的告诉你 SSB、SSE 是什么东西，你一样可以直接去算它，不一定要透过31那个式子。把这些数字分别带到这几个式子里头，就可以得到全部的这些 sum of squares， 那你就可以开始去解它啦。啊，你也可以把你的 ANOVA table 把它填满，啊，报表呢，这个软体啊，帮我们算出来干干净净的581页最上面13至6的那个表，在这报表里头 sources factor A B interaction。Error total 通通给了，自由度啊3-1 3-1啊，这个2×2对不对？是不是4？都看懂吗？好，那个9怎么来了 ？Error 怎么来了 ？ABR 减 AB 对不对？2×2×1，2×2×1 ABR， 2×2啊不3×1 3×2。18减呢3×39是吧，这样多少，18减9是多少，9，所以你看它自由度是9。那 total error total 的 SST 的自由度是 ABR 18-1 17。啊，那你每一个的 sum square 都帮你算出来了， mean square 就是分别除以它的自由度，然后你得到3个 F 的这个检定统计数的值，就如同我们先前所期待的，哪一个被拒绝了？哪一个的 F 值比较大，对不对？哪一个的 P 值比较小，就是要拒绝 H 0的时候。这边有3个不同的 H 0，果然商学院管理学院还是证明了啊，它的价值是吧？它的 P value 很小，比0.6还小 ，F 值呢也很显著的大于呢一个临界值。所以呢，他确实可以拒绝他的 H 零。他所说的 H 零，第二个 H 零说，3种不同的大学部的背景毕业的学生，考试的成绩不会一样的，啊，不会一样的。OK， 所以这第二个假设被拒绝掉了。确实，念了4年的书，当然是有很显著的效应的。再也没有任何问题啊？好，没有问题的话呢，这一章啊，我们就。到这边告一个段落，结束了，有没有问题？没有啊，那我们就进入下一章喽。我们这一章谈回归，这一章谈完回归，下一章还是谈回归，下一章仍然谈回归啊。所以这本书啊，特别把回归这个 subject 做相当深入的探讨。对一个初统这门课来讲的话呢，第一次学统计学来讲的话，这本教科书啊。大概是所有我所看到的教科书当中给回归这个课题啊做最多篇幅的啊，所以这本书啊，你看我们谈回归谈3章啊。那么第一章呢，这14章呢，我们要谈的东西呢叫做简单的回归 simple regression， 要讲 simple。 那么简单回归呢，它为什么叫简单回归，待会儿我们再说。首先我们必须要介绍一下什么叫回归啊。那 regress 这个字啊，你去查英文单词，它有这种溯本归源的那种概念，溯源，溯回到它的源头去啊。那么 regression 呢，就是溯源，溯源归本
有这样的意涵。把谁溯源归本呢？把某一个变数，还比如说物价，物价它有高有低啊，在变动啊，所以它是一个随时在变动的变数，它是一个变数。这个变数啊，把它溯本归源一下，就探讨一下它的源头，为什么你这个变数会变，是吧？是不是探讨一下它的源头，溯源归本，探讨一下它的源头，是这个意思，啊？那简单的讲就是说，你这个歪啊，是有哪些原因造成你这个歪会变的？那么它的原因呢，很有可能有好多啊，好比说第一个变数、第二个变数、第三个变数，一直到第几个 ？P 个，假设你共有 P 个变数变化，影响物价、原油啊，是吧？经济景不景气啊，汇率啦、啊，因为你是出口的话，汇率很重要啊，利率啊，是不是？国际上其他的这种主要的工业国家的这些种种的生产力啦、技术的变动，太多太多的变数了啊。那么在我们能力所许可的范围之内，我们的物价，看看你是对哪一种公司在谈它的价格，或者对国家的物价来探讨。总之啊，你可以按照你能力所及，你的 scope、你的范畴之内，你去探讨影响 Y 这个特定的这个变数到底有哪些变数。那我们把呢这一些原因通通写在等号的右手边，所以等号的左手边这个东西啊，就变成你要去探讨的对象，所以它是个对象。做一个变数来讲呢，我们称它为叫dependent variable， 就依变数，依赖右手边的这些因素啊，依赖右手边的变数而产生变化的，所以我们称之叫 dependent variable， 依变数。所以右手边这些变数啊，它就当然就叫 independent variable。Independent variable 叫做自变数。是它带动左手边那个变数而变化的。啊。所以你这溯源啊，就溯出啊，有这么多的不同的变数产生的影响，对这个 Y 啊造成的变化。啊。所以就是 regression 的概念。可是你除了找出这些变数之外呢，你还进一步希望呢，到底他们的数学关系是什么，也顺便把它找一下吧。啊，那你不要只找出是哪些变数，你还进一步找出到底他们是什么样的关系。那我们现在选择一个非常简单的关系，叫做线性关系。啊，线性关系呢就是这样的关系。那这是一个线性关系，所谓这种各种关系啊，叫 linear combination， linear combination 叫做线性组合。它之所以是叫线性组合啊，就是因为你变数前面乘上一个常数，变数。乘上一个常数，变数乘常数，前面这边有一个常数，啊，你叫系数也可以，它本质上是个常数，变数乘上一个常数，它作为变数前面的系数，啊，那么这样的一种形态相加起来，就是我们最常见的一种线性方程。国中、高中所学的很多的数学式子，不都是 y 等于什么 ，a 零加 a 一乘以 x 一加 a 二。x 二一直下来到 a n 乘以 x n， 它是一个平面，多维的平面，啊，或是一条线，啊，看你是几维的。总之，你看，这么多直线的关系，都直的，你看呢，直线或者直面，
都直的，没有一种曲度，没有那种东西，啊，所以这种数学事实呢，叫线性组合。因此呢，我们也希望呢，在 y 这些一变数跟自变数 x 之间呢，找出它们之间的一种线性关系。我们不探讨非线性的，非线性那很复杂，啊，太多变多样。那我们中山大学有一个应数所，那边有一个非线性研究中心啊，你们如果对非线性有兴趣的话，我们中山有一个非线性的数学研究中心啊，专门探讨非线性关系的各式各样的一个非线性的一个问题啊，用非线性的概念去解决它。事实上，世界上大部分的关系应该都是什么关系？你们说应该是线性的还是非线性的？应该都是非线性的嘛。那所以我们这边用线性来去解释物价，去解释一切的这种东西，本来就已经有很简化的概念，本来就是把它做化繁为简啊，所以它是比较简单的。你如果真的去探讨非线性的话，那需要很多的数学啊，好吧？那么我们先做这样的一个简单的说明啊，这就是回归的这个概念。所以呢，你谈回归了，基本上你要分两边来看。等号左手边的那个是一变数，等号右手边的叫自变数。OK， 那我们希望能够建立它两边的桥梁，让它两边的左右两边相等，然后定出它的数量关系。这个数量关系叫回归方程式啊，叫做 regression。equation 回归方程，那么那条线呢叫回归线，因为你谈的是直线的线性的回归，所以它叫回归线啊。那么这条回归线后面呢，同学有没有注意到后面好像多了一个你比较少看到的东西，这个叫什么？这个是怎么列？你们以前学微积分，学微积分有学过这个符号，这个符号叫什么？叫 epsilon， 对不对？啊，有 epsilon 就有 sigma， 还记得吗？是吧？ epsilon 跟 sigma 啊，那个时候的微积分啊，那 epsilon 跟 sigma 大家如果还不陌生的话， epsilon 就是一个微小的量啊，它代表一个变量，是吧？那么这个变量呢是什么？收拾残局的量。你这个等号要成立啊，是数学意义上头成立啊，那是非常精准的。那你说物价变化多少呢？受那么多的变数的影响，总有一些遗漏的，总有一些没有办法归零的东西，那一部分没有办法解释的，那一部分是不随着这个线性关系而移动的，那一部分是你无法精准去测量的，那一部分我们把它通通把它取名叫 epsilon 啊。这个 epsilon 学问很大，在我们回归里头学问很大，因为你必须要探讨这个 epsilon 是什么，有哪些特性，哪一些性质，它本身是一个什么样的变数啊。所以这个东西啊，留在我们待会休息以后再来进一步探讨。休息片刻。